网友报考公务员，结果没有考上，本来呢心灰意冷了，结果却被深圳政府的一条回复的短信给暖到了。他就把这个短信分享到了网络上，结果引来了一大票网友的点赞。那深圳政府是如何回复这些落榜的朋友的呢？我们可以看一下。首先呢是感谢。亲爱的考生您好，非常感谢您参加省考公务员面试，面试成绩现已公布，全权胜意，感莫可言。接下来呢是安慰。报考公务员只是通往成功的千百条道路之一，年轻的深圳永远向您敞开怀抱。然后呢是具体的建议，如您有来深圳就业创业的意愿，可向深圳市就业服务中心咨询，或登录深圳高校毕业生就业服务专区查阅相关的职位及政策。最后是鼓励和祝福，以梦为马，不负韶华，希望您在粤港澳大湾区建设中书写青春，建功立业，祝您未来一切顺利。落款是深圳市人力资源和社会保障局。短短的200多个字，少了常见的公事公办的冰冷，多了几分理解、体贴和温暖，甚至还给了具体的建议。有很多收到了同款短信的网友也纷纷表示有被暖到。可是为什么就这么一条短信就引起了这么大的反响呢？因为现在年轻人太难了呀。我们可以看看到底有多难吧。今年的高校毕业生突破了1000万人，是历史最高的。中国人口超千万的城市也才不到20个，也就是说今年毕业生的人数要比中国绝大多数的城市的人口都要多。今年国家公务员考试只招3万多人，通过资格审查的就有200多万，招录比例是68:1，也是历史新高。最热门的岗位报考录取比例甚至达到了2万:1。要知道在电影里面拥有主角光环的叶问也只敢一个打十个，在现实里这些年轻人要和68个对手甚至上万个对手竞争啊，你说难不难吧。残酷的竞争注定会让大部分人成为失意者，那如何安抚这些失意的年轻人呢？深圳政府做了一个很好的示范。有网友说了，细节体现出一个城市的政务服务能力，这一次深圳干得漂亮。那么我们再回到故事的开头，那个收到了短信的网友说，他希望留在深圳这个充满了温情的城市里。现如今他已经在深圳找到了工作，实现了自己的愿望。最后呢，祝所有的年轻人都能实现自己的愿望，以梦为马，不负韶华。